金日康。宝宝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， 出蜡烛。好了，不要玩手机了，你要玩一下我。收拾一下，要出去给我报名驾校啦！啊，我要考驾照了！开心吗？我考到了，你就给我买辆车。好，你给我买一机车，不行，你给我买个电动车。不行，我不喜欢你骑电动车，你不知道吗？可是我喜欢我骑电动车呀。不行啊，宝宝，所以在你不行，不行。你怎么崩溃了？你回家也不许再骑电动车了，因为很危险。不许骑电动车，你发誓，用你对我的爱发誓。这怎么发誓啊？你也知道我家情况，我怎么能不骑电动车呢？走回去又不是很远。可是还有别的地方要去哦。不行，打车。你给我报销吗？报销。用你妈的钱给我报销。好。你跟你妈要钱，说你要把钱转给你的小女朋友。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不正骨吗？给我正骨。Thank you 啦，张大夫。Thank you 啦。好了，我们换衣服吧。好，那这件事情我们再说。不许骑电动车。我们仔细商量一下。不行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们可以讲一天一夜，所以咱们就先。不愿亲，我不答应，我不亲。好了，你换好衣服了，走吧。宝宝，我觉得你这里少一点东西。少什么？少了那个草莓。嗯。好了，嘿。这里应该再带一些东西，再带一些小配饰。你等我一下啊。你带这个吧，范琪的项链，这个金色特别能衬你的肤色。这个红玛瑙吗？对，红玛瑙。好喜欢这个颜色。而且它项链这个是时髦型的设计，哇，刚刚好，咱们就刚刚好掉落在你这个锁骨中央。哇塞，好漂亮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好喜欢。那我们出门好不好？好，走了。两个白衣女子把般配打在公屏上，好吧。请求你不要嘲笑我，嘲笑你不好，嘲笑我科目三考了三次，没有，你已经在笑了。请进，证件区就行了。看那边的情况，那边如果人不是很多的话就很快的，但是如果有点人的话，可能需要你要排队。好，排队就可以了。哎，一般你们考科目三要考多少次能过？我之前考科目三挂是因为闯红灯。搞定了，搞定了，能不能考上就靠我自己了。不要离我这么远嘛，靠我近一点。让我给你买包，随你心去选。笑什么？请走右侧两车道，350米号，靠右前方。车吧，你道歉吧。你还说，我不该生对你发脾气，最后还不哄你，不没有立马哄你。
叔叔，你第几次这样了？不知道。你已经很多次这样子了。你已经很多次这样子，然后还不哄我。你已经很多次，你很多次凶我，然后不哄我。对不起。不想很亲密。啊，不行，你跟我贴贴。你不想很亲密。你跟我贴贴。没打算原谅你。啊，不要嘛，老婆，你怎么才会原谅我？但是你总是这样。我会改的。我明明只是很开心的跟你开玩笑而已，你就对不起。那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不要。原谅我吗？不要。喝什么？我去给你买。我想吃奈雪的蛋挞。奈雪还有蛋挞？真的吗？我们一起去吧。好。啊，对不起。这样好像一个医生。知道我们要去哪里吗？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要去超市。我们要去超市干嘛？他要做糖醋小排，我做可乐卤肉饭。他在买排骨。刚刚那个卖肉的阿姨问我们俩是不是双胞胎，我说是，然后他说我们爸妈真小。他就买了一个排骨，我就买了一个五花肉，还有一个西兰花。广东人是没有绿色蔬菜是不行的了。现在要去拿快递。等一下上去拿购物车了，拿不动了。臂力太多了，好多了。首先这是一条上好的五花肉，然后我现在因为不知道怎么处理猪皮，而且它还有可怕的颜色，所以我要把它的皮给切掉。你手我什么心？好臭的爪子！妈妈在准备材料炖你哦，知道吗？你好，你好，怎么称呼美女？我忘记了叫什么。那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我也不知道。你第一次来我家就为我做饭啊？我喜欢吃麻椒。倒花椒从不手软，直接处理。要没过排骨，想要甜来点盐。哇，手太漂亮了，在里面没发现这一盘东西居然这么黑。我的天啊，居然这么黑。我的菜也出锅了。太好吃了，我老婆做的糖醋骨排，糖醋炒排，就这个乌七八黑的东西太好吃了，真的吃了我都不想睡觉。没有这么违心的说。我宣布，你在我们家的福利能排前三。就这两盆的消灭程度，好吧。我宣布，公主才是咱们这个家里面最牛逼的女人，最贤惠的女人，最美丽的女人，最可爱的女人，脾气最大的女人，屁股最大的女人。哼。怎么？你对此感到不服？接下来就是我的事了，我要把这些东西全部收拾一下吧。没有那个你买给我的那个，你看这个，你看破破烂烂的，这个怎么用啊？一点都不好用，我人用的还不如猫用的。嗯，所以你同意了？嗯，用吧。谢谢咱们第一美厨娘的慷慨。你看这厨房。我要逃离的，太可怕。拜拜。加油。OK。么么哒一下，我就会洗满一组。
休息吧。搞定了。真棒，经得住检查吗？那你去看看。我去看，真的让我去看。也不太敢推开。这不是挺好的吗？真的吗？哪里？如果指出来你会不开心吗？你说呗。那我就来了。这不是，这个盆是干嘛呀？刚热罐头，这个不算。哦，那这是啥呀？我不跟你玩。啊？你不是说不生气吗？你不是说不生气吗？哎，我没看见。哎，收拾可好了，收拾可好了，收拾可好了，老婆真棒。我们一起去洗个热水澡，然后我给你护肤，好不好？好呀，走吧。我们刚刚做饭的时候油烟好大，我给你外面帮人买一下。好呀，我新买了两盒 X 一菌的面膜，一个是酱油面膜。变成了是非常安全的，而且里面有高处的，也没有其他链接。